婷如姐。婷如姐，想问你怎么迅速判断打来的球将球配给队友？因为我们在防守的时候会先跟前排拦网的说好，就是要卡直来卡斜。那我们护卫这边防守的话，就是会尽量守在拦网的边位那边，让我们可以看得到球。那我觉得最主要脚还是要随时保持移动，然后反应也要快，反应很重要。对。